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手机糖，去蛋，里边有一个贴画，把它贴到手上，还有一个小糖，还有一个小哨子，小马桶糖，里边有一包跳跳糖，把它倒进去。这个是白桃口味的棒棒糖，小自行车糖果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小铲子糖，超级飞侠奶酪棒，眼珠爆浆软糖，骰子糖，摇摇鸡糖果，今天我们来转转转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曲奇蛋，先把这个糖果吃掉，小贴画，把它贴到手上，还有一个小哨子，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火炬小果冻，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小自行车糖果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小蛋仔棒棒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小蛋仔棒棒糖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眼珠糖，汉堡糖，奶酪棒，今天我们来吃妙可蓝多奶酪棒，先打开，先来吃这个橙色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插一个绿色，樱桃软糖，看看蓝色是什么？乌龟软糖，
看看红色是什么？眼珠棒棒糖。看看金色是什么？骰子糖。看看紫色是什么？彩虹棒棒糖。今天我们来转转转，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一个小马桶糖，把它拿下来。把这个糖果放进去。棒棒糖。蘸上这个跳跳糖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奶酪棒，把它拿下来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一个麦克风糖果，把它拿下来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西瓜泡泡糖。汉堡糖，眼珠棒棒糖，骰子糖，猜猜今天吃什么？先来看看绿色是什么？西瓜泡泡糖。看金色是什么？汉堡糖。表情包奶酪棒。看看红色是什么？炫彩糕糖果。小戒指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。先来吃曲奇蛋，先把这个小贴画贴到手上，有一个小糖果，还有一个小戒指，小汽车曲奇蛋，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来吃奶酪棒，汉堡糖，美乐迪少子糖，佩奇棒棒糖，爆皮葡萄。